大家好，我是小燕，欢迎收看我的爱心食谱榴莲生产记哦。这期分享一款看起来很粗鄙又好像很阿达的迷你榴莲塔。准备一个大碗，放入少许盐，然后将150克低筋面粉和40克糖粉过筛进去。要少糖的朋友请注意哦，这里的糖粉不建议减少，因为会影响塔皮的口感。过筛好后，加入90克的无盐黄油，黄油要冷的，而且固体状的。这里可以用刮刀按压翻拌，或是用手抓匀都 OK 的。接着敲开一粒鸡蛋，并把蛋液打散。我们只需要用到25克的蛋液而已。把蛋液倒入食材里，用刮刀将所有食材混合均匀，翻拌成团。准备一张保鲜膜，将拌好的面团包起来，并且按平它。这样休面时才会受冷均匀。包好后就放入冰箱休面最少30分钟。在休面的时候，我们就来做榴莲 custard。先来处理榴莲果肉，把种子去掉就可以了。用什么品种的榴莲都 OK。我们需要用到100克的榴莲果肉。接着把3粒 A 级的鸡蛋分出蛋黄。剩下的蛋白呢，可以加刚才剩下的蛋液来炒蛋次。然后加入20克的细砂糖，搅拌均匀。这里的糖分就可以自由加减。再加入15克玉米粉，搅拌均匀。250克牛奶倒入锅子里，然后先开小火把牛奶加热，加热到锅子边缘出现小泡泡就可以关火了。然后慢慢一边加入一边搅拌，接着再加入榴莲果肉，尽量将软绵的果肉搅拌融化。搅拌好后，我们需要过滤一边，把果肉的纤维和膜过滤掉，这样让 custard 的口感更顺滑。接下来的操作要很留心哦，开小火用手动打蛋器一直不停的搅拌，这个过程要拿捏好火候，一旦发现开始结块，就要马上关火。然后快速搅散结块，搅拌到顺滑了之后，如果还不够浓稠，就再开小火继续搅拌。再继续加热到这样的程度就 OK 了。刚关火后有结块的话不用担心，拿离开火炉后继续搅拌就会变得顺滑了。如果真的很不幸加热过头的话，可以用食物料理机打给它顺滑来补救。搅拌顺滑后就倒入碗里，记得不要贪方便把 custard 留在锅里放凉哦，因为锅子还有余温会继续加热，会导致锅边的 custard 变硬。看起来好像不够顺滑，那是因为有加榴莲果肉嘛。追求很顺滑的朋友可以用食物料理机打一下哦。用保鲜膜贴着 custard 放进冰箱冷藏备用。接下来要按塔皮了，我是用这种4cm 阔的迷你塔模，先用保鲜膜包住按压器，可以减低面团的粘连。从冰箱拿出修好的面团，然后分成每份12到13克，这个食谱大约能做24个榴莲塔。用按压器先稍微将面团按均匀后，再用力按压下去，直到面团超出模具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再轻轻抖动按压器，感觉到面团没有粘着了，就可以拿出来，然后用小刀从中间下刀，左右切掉多余的面团。
如果你从左到右切的话，会这样咯，看到吗？切好后，用手指轻轻整理给内部整齐和均匀。如果有些地方面皮太薄的话，可以用切出来的面团填补，用手指轻轻按压就 OK 了。手工制作的点心真的需要有耐心，慢慢做。这个迷你塔制作时虽然会比较多工一点，不过吃的时候一口一个真的超过瘾的，不会像蛋挞那样咬一口塔皮掉满地那样狼狈啦。塔皮压好后，用小叉子在底部戳洞，让它在烤的时候能透气，才能避免烤好的塔皮有凹底的问题。搓好后就可以送进预热到摄氏170度的烤箱里，放中层上下火170度烤15分钟，再转上火烤3到5分钟上色。看它们这样动起来可爱哦！温馨提醒一下，烘烤的时间和温度要根据你的烤箱脾气做调整哦。烤好后拿出来晾凉，等完全凉透了，像这样甩一下就可以脱模了。你可以做多一些塔皮，收进密封的盒子，保鲜期大约是2个星期。把冰箱里的 custard 拿出来，舀1小匙放进塔皮就可以吃了。这个是简单粗暴的吃法。要比较精致的话，就要准备裱花袋，然后先在裱花嘴套上保鲜膜，才把 custard 装进去。这是避免还没挤压时 custard 就漏出来了。对了 ，custard 的保鲜期大约2天而已，收太久，榴莲的味道会变质。我觉得这个迷你榴莲塔现做现吃最好吃，可以吃到塔皮的酥脆，还有冰冷浓郁的榴莲 custard， 这样看起来是不是比较疗愈呢？再加1小张实用的 24K 金箔，还有用板蓝嫩叶打斜剪出一个小 V， 轻轻的插在 custard 上，再包美美送亲朋戚友吃。如果你收到这样的礼物会高兴吗？好啦，这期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请帮忙点赞、订阅和分享给你的亲朋戚友哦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